这么说，先皇后很有可能是被兰妃所害。没想到这兰妃看似美貌端庄，竟是这般蛇蝎心肠。那我们现在赶快去禀告陛下。眼下宫内明显被兰妃所控，陛下被这妖妃迷得神魂颠倒，整日在炼丹房无心朝政，我们根本就见不到陛下，而且我们又无凭无据，很难扳倒兰妃，过去只会送死。那怎么办？难道眼看着他危害陛下，祸乱朝纲吗？不行！哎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我在路上已经想好了，拨乱反正还得靠静儿。我现在就去南疆向静儿报信，由她来决定。说好一起走的，你又要丢下我，还不是你有伤，这能怪我吗？萧侯爷，请你带上我吧，我肯定不会拖累你的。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又不是大美人儿，一副无辜可怜的样子，看着就心烦。看看你命多好啊！要本侯爷亲自骑马带你。你要懂得感恩，别像以前那样动不动就跟我斗嘴啊！我好歹相貌堂堂，地位尊贵，你可别总是得寸进尺啊！应该像今天那样，说话要柔声细语，也像个姑娘家。人长得不好看，性格可不能不可爱。哎，喂！哎，就知道和你这木头上路啊，没什么好事。你这样沉闷无趣，还没见到静儿就把自己给闷死了，到时候我怎么跟静儿交代啊？高太医，真是太感谢你了，有劳您过来帮忙。小侯爷太客气了，我与莫侍卫也相识多年，都是应尽之责。万幸的是，莫侍卫虽然外伤严重，但之前侯爷你给莫侍卫用药得当，只要好生调养，便无大碍。那我就放心了。高太医，您走好。告辞，告辞。
还有哪里不舒服吗？你是谁啊？眼睛好亮，鼻子好挺。高太医，高太医！傅渠，都忙了一天了，在忙什么呀？阿莲姑娘这些日子陪着郑副委巡夜，特别辛苦。而静小姐，你总是愁眉不展。我用这些花瓣做一些敷面之物，可润肌养颜，容颜娇美，心情自然也就好了。花瓣敷面，有用吗？听起来倒是蛮稀奇的。小姐身份尊贵，当然没有用过这些。我们小户人家没有钱买胭脂水粉，就用这个添肌肤颜色。听起来蛮有趣的，我也来试试。算了吧，试了也无用，盖不住。小姐，我父亲曾经告诉我，人的相貌最重要，无论男女。不管何时，都要精心修饰自己才行。有什么好修饰的？就是一副皮囊而已啊。人有眼睛，首先见到的肯定是皮相。所谓“女为悦己者容”，难道小姐就不想让自己变得越来越漂亮，让自己的心上人更为你倾心吗？静小姐第一次见到王校尉的时候，肯定也是被王校尉英武不凡所吸引，不是吗？是啊。想想，和大哥刚见面的时候，就觉得他仪表堂堂，气宇不凡。起初，大哥以为我是男子，我们一见如故，惺惺相惜，结拜为兄弟。想起来，我们相处的时间虽然很短暂，不过那段日子真的好开心呢。比武、打猎、喝酒谈天。这世间的男女结拜，不就是夫妻了吗？怎么会是兄弟呢？这王校尉一定是喜欢小姐你的，想和你亲近，所以才和你结拜的。喜欢分很多种啊。也许大哥对我的喜欢，只是兄弟的情谊呢。小姐，男子对女子没有单纯的朋友之意啊，有的是情爱之心啊。即使是有情爱之心，大哥现在也有小薇了，我又怎么能夺人所爱呢？不是小姐先遇到王校尉的吗？要我说，夺人所爱的是小薇姑娘。你不清楚我们之间的事情。福局是不清楚，可是我知道，女子能遇到自己心爱的男子是件很不容易的事情。小姐，你怎么能轻易放弃呢？更何况，王校尉他那么紧张你，肯定是喜欢小姐你的，只是有小薇姑娘在，不便言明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那大哥就是不只喜欢小薇姑娘一个人了。旁观者清，福渠怎么敢欺骗小姐呢？小姐和王校尉先相识相知，情深意重，你们才是天生的一对啊！一求无价宝，难得有情郎，福渠便是所嫁非人，一生便这样毁了。自古女子皆命薄，难得遇到好的情缘，小姐，你可千万要珍惜呀！像王校尉这样的好男子，如果错过了，你会后悔莫及的。
我和大哥几经生死劫难，我也觉得我们之间的情分绝非止于兄弟之情。对，我觉得我该好好的争取一下。三妹，大哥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来找我？我在房间里闷得慌，想出来透透气，不知道大哥有空吗？只要三妹高兴，你想去哪儿，我都陪你去。我想去军营走走。军营那种地方没什么好看的，而且那里不太适合女孩子去。大哥，你知道的，我不比其他的女孩子啊，而且我一直都很想看看我朝将士们练兵时候的英武豪迈。上次大哥说要带我去，结果没有去成。这次，大哥，你就带我去吧。啊，你放心，我可以用头盔遮住我的额头和脸颊，不让他们看着我的腰印的。大哥，你就带我去吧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带你去。这里的士兵每天都要训练不同的项目。那就一直这么练吗？是啊，每天他们都要练上好几个时辰呢。外人可能会觉得很辛苦。哎，大哥，那些帐篷是给军营里面的人住的吗？是啊，那些都是士兵的营房，还有厨房。训练结束以后啊，他们都会回到那里吃饭和休息。哦。那里是我们商议军情的地方。哦。你热不热？啊，我不热。不热就好。你看，虽然这么热，但是大家都练得很起劲儿。练兵场陪你转的差不多了。我带你到那边去看看吧。好啊。也挺好玩的。三妹，我还是第一次看你把刀舞得那么好看，算是见识了。在那么多人面前，我当然不能使用雕虫小技了，那样会被旁人笑话的。公主、王大哥，你们回来了，我准备了些你们喜欢吃的饭菜，这就去端来。啊，不用了，小维，我和大哥在外面吃过了。那我去给你倒杯热茶来喝吧。啊，小维，我已经找了一个手巧的丫鬟来服侍我，以后就不用劳烦你了。手巧的丫鬟？我怎么没有听你提起过？啊，她原来是李府打扫的仆人，我看她手巧乖顺，就叫她过来服侍我了。可是公主身份特殊，如果外人来伺候的话，万一被发现身份，恐怕多有不便吧。小维，你想太多了。我现在呢是静儿，旁人是不会起疑的，而且我就是随便使唤了个丫鬟，不可能事事都向你报告一声啊。小维，三妹也是怕你太过辛苦，没事，她有分寸的，不碍事。